十有港姐麦明诗同基斯未婚夫盛敬慧一连三日举行世纪婚礼。寻日佢哋已经喺围村举行盘菜婚宴，今日再喺吉列岛游艇会延开27席举行第二场婚礼。各界人士纷纷到场祝贺，场面十分墟冚。不过最令人估唔到嘅系，麦明诗前男友林作嘅妈咪黄丽妮都有份出席。佢以一身粉红色打扮亮相，一出场就成为传媒关注嘅焦点。众所周知，麦明诗同林作曾经拍拖3年，当年佢哋爱得高调，更加不时传出婚讯。但后嚟突然分手，有传系因为林作始终贪玩未定性，先至导致呢段感情结束。之后林作又高调同新欢完美拍拖，但麦明诗就专心于事业发展，直至同盛敬慧结婚先至正式报喜。林作嘅妈咪透露，仔仔得知麦明诗婚讯之后变得低落，佢表示有安慰仔仔要睇开啲，话晒再见亦是朋友，要大方俾祝福。至于今次出席麦明诗婚礼，林母坦言做唔成新抱就做契女。虽然佢曾经努力想林作同佢箍煲，但事与愿违。不过佢同麦明诗一直都有保持联络，仲经常约出嚟见面饮茶倾偈添。